做了一款繁花手链，没想成品出来的那一刻，真的惊艳到我了。起初那堆料子颜色杂乱，邻居看了直摇头说：“这能做出啥？”他这话反而点醒了我，何不将这些无用的边角料精心雕琢成绚丽多彩的繁花手链？这款手链送女生再合适不过，但不少朋友说好看归好看，不是大牌带出去没面子。我想说，这是我纯手工制作的，不眠不休也要10几个小时。现在每天拍视频，就是想让更多人了解传统手艺，让大家知道，即使是边角废料，也能焕发新生。说实话，从选料到成品，再到剪这条视频，手都还在发抖。但您的一个小红心，就是对传统手艺最大的支持。想要同款繁花手链的朋友，留言要一个，或点击头像找到我，我会优先为您安排。